Hello， 各位假爸爸，这里是1755-17558，我是可阳。今天要来跟大家聊聊当代舞蹈是什么。大家一定听过芭蕾、现代、民族舞、街舞，但当代舞蹈到底是什么呢？简单来说，就是发生在当代的舞蹈。是不是很简单呢？大家都学会了吗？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从西方舞蹈的历史来看，它从芭蕾到现代到后现代舞，它每一次的改变都是想要打破过去习以为常的舞蹈方式。而在当代，我们关心的事情越来越多元，对于同一件事情，我们也可以有不同的观点。当代舞蹈也一样，它可以去关心性别、政治、环保、传统等等等的议题。舞蹈的动作也可以同样的很多元，它可以用芭蕾、用现代舞、用街舞，或者是传统舞蹈。即使是你最日常的动作，甚至只是讲话而已，它也可以成为一个舞蹈作品。今年第17届台新艺术奖史无前例的入选了7个舞蹈作品，就让我们来看看这些舞蹈作品都在关注哪些议题吧。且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Break and Break 无用之地，周书毅身体录像展。Break 是坏了，也是休息的意思。书毅在过去几年短暂的休息，到各地旅行生活，同时也拍下自己舞蹈的影像，办了这场自己办了这一场录像展。空场位于台北市的边陲，过去是废弃的纺织厂。书毅把这些影像投影在不同的墙面上，更甚至是一个小小的砖头上面。他在拍摄影片的当下，并没有想说要做成作品，但在这场展览里面，成了他身体介入这个城市的方式。离开了中心，到了边陲，当下也许无用，但未来哪一天，也许又成了有用。跳岛舞蹈节新竹跳，标舞剧场离开了台湾的中心台北，到了新竹，举办了为期2周的跳岛舞蹈节。有别于一般艺术节固定的演出、工作坊、讲座等形式，他们更以 tailor 的方式邀请不同的舞蹈家，用边讲边跳的方式分享他们的身体以及舞蹈，也试图将芭蕾与街舞、田径与舞蹈不同身体形式结合在一起，让身体的样貌在离开台北之后，展现出更丰富、更多元的样子。Luna 同样的。离开台北回到台东成立舞团的布拉瑞扬，他在家乡找寻属于自己原住民的传统，以及在当代情境下原住民的处境，跟以往的作品一样，充满着日常以及生活感，让观众可以看到每一个舞者本人，也透过他们彼此之间自嘲，让大家意识到原住民在当代所面临的处境。他们还采集了罗纳部落的报战功的方式跟布农八音，让部落的耆老可以认可。这些创新的方式也让观众可以认同他们的处境。半身像皮屑与武康各自有不同的舞蹈背景，一个是泰国传统的空舞，一个是芭蕾。2个人都投入当代舞蹈，去追寻身体更多的可能性。在这个作品里面，他们2个一起打破了许多我们习以为常的传统。像是我们会认为双人舞一定要2个人同时跳舞，但他们却是用轮流的方式，1个人3分钟，非常公平。他们更把演后座谈放在整个作品的中间，当大家以为结束的时候，又开始讲述空舞的传承。在最后段落里面，他们更把舞作结束的权利让给观众，当观众举牌说结束，这个整个作品就会结束。让观众不再只是观看者而已。从无止境回首，苏湲淇在2016到瑞士欧洲核子研究组织参与驻村计划，他以科学的方式反思生命、艺术以及哲学。宇宙的起源为何？在起源之时，所有的东西、所有的能量都聚集在一个点，这个能量大到让我们反思我们从何而来。而舞蹈的起源之一可以是来自于仪式，所以苏湲淇在作品里面放入他擅长的科技艺术，更与印尼的舞者、乐手共同合作，在场上展现出近乎仪式且具有强大能量的作品。小姐缅金，素莲爱用素人舞者，长期在舞蹈科班的环境之下，让他想要找寻不同身体的样貌。
有时候身体训练经验比较少的人，他做的动作是更加直接、真实而不加修饰的，更接近我们一般大众。在作品之中，4个人都是被献祭后进入阴间的魂魄，同样的会不安、会害怕，但同样都要去克服、去面对。许多恶趣味、嘲讽、很强的东西夹杂在整个舞蹈里，呈现出在纷杂的文化中自己所能掌握的动能。少女须知，舒品文因为《少女须知》这本教导少女该如何言行举止的书而开始了这个作品。她整场头顶着美的历史，让身体受到了限制，也让身体被规范这件事情具象化。她大方的全裸上场，保持着仪态做着自己每一天的日常动作，让观众直视裸体，突破禁忌，却以稀松平常的方式展现自己的身体，以少女须知对抗少女须知。这些当代舞蹈作品都有各自关心的议题，每个编舞家也都以各自独特的方式展现它们。不知道大家最喜欢哪一个呢？底下会有每个作品的介绍以及访谈的连结，如果想要深入了解更多，可以往下去点击。然后我们要来挑战少女须知的剧照，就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喜欢我们影片的朋友，欢迎按赞并分享给更多人，也可以按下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我们在每隔周日的17点55分会推出新影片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